来了解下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们在一起两年多了，我觉得他最近心思很重，本来都到了谈论婚事的时候，但是他的态度一直很犹豫。因为我有两个弟弟，从小我就跟家长一样照顾弟弟们长大，父母一直不在身边，很缺少安全感。我觉得他很多事都不告诉我，我很想走进他的内心，跟他好好走下去。我自己挺敏感的，不希望自己再一次被人忽略，我还是想等等再说。有请这对情侣，有请。男嘉宾傅先生26岁，来自贵州，教师。女嘉宾袁女士28岁，来自贵州，教师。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啊，教什么的呀？教口才的。教口才的？是的。你教什么的？托管的。咋认识的？通过朋友介绍认识的。在2年前嘛，有一次朋友聚会上，我遇到了我高中的同学，他就说，他身边有个女孩子，就人也特别好，性格也很不错，要不就介绍给你认识一下。然后后面我就主动的去加她了。今天为什么来？来这儿什么目的？我俩已经相处2年多了，我们的年龄已经到谈婚论嫁那个地步了。之前嘛，他我觉得还可以啊，但是最近总有一些行为让我觉得有点迷惑，是不是能够把终身托付给他？好好说说说说，什么行为？就他的工作性质嘛，他有时候还兼职主持人嘛，然后就会接触更多的异性，有的时候我会看到他有删聊天记录什么的。因为我自己作为一个主持人，当然我也会获得很多的商家的联系方式，而其次的话就是少儿口才老师，教小朋友的，然后他女孩子她的亲和力就稍微要强一点，然后所以说我所需要带的学员，培训的学员更多的就偏向于女孩子一些。而另外一个聊天记录的问题，因为我的消息他有一点多，如果说这个发一条，另外一个朋友发一条，他就会把我原来的消息给覆盖了。他老说我是我自己敏感，但其实也有可能是一些小时候的成长经历导致的。因为我从初中开始，我爸妈就去外面打工，就我在家照顾我两个弟弟嘛，其实年龄都相差不大。跟我后面我读高中的时候，我就立志要考一所大学，就必须在福建，就跟我父母更多的相处的时间。虽然说我带着两个弟弟一起成长，但是其实我的内心还是渴望被关爱。什么叫在福建？你是哪儿的呀？我是贵州的。贵州的考大学为什么要考到福建？因为我爸妈在那边打工。哦，等于你很小的时候就带两个弟弟是吧？对。爸妈在福建打工。对。那你现在父母在哪儿？现在父母也在福建。那你们俩现在在哪儿啊？在贵阳。哦，又回贵州了。对对对。不是要跟父母在一起吗？因为我妈妈在我高中的时候就跟我说过一句话，她说不能远嫁，因为我们家就一个女儿，如果远嫁的话就相当于是没有的。到后面我在那边上完大学之后嘛，然后就又选择回了贵阳，但是我两个弟弟又去了福建了。哦，跟我父母在一起。我反正我打小带弟弟哈。对。对吧？所以心里面需要有一个值得托付的人。对。我也需要被爱，是这意思吗？对。所以你看到他那些信息的时候，你觉得有点拿不准，是吧？对。还有什么让你拿不准的？除了信息之外。我有一次还接到过一个女孩子的电话。哦，女孩说什么呀？半夜借钱，但是他跟我说，他说他不认识那个人。我心想，一上来就直接给你借钱的，你会不认识吗？首先借钱的那个问题，当时我在年前26号的已经到他去第一次去见家长了，然后呢，在他家的时候，就有一个女孩子，她就给我打过视频来。那个女孩子是怎么认识呢？因为我在大学里面的时候就已经是带学生了，就给学生上礼仪的课程，然后就会有很多的学生他加我，
然后突然他打电话来给我的时候，我第一反应我很懵，我说这人是谁啊？因为我的微信没有打他的备注。后面的时候我回了他一条信息，我说我现在有一点事，然后他就把那个视频给挂了。然后第二天的时候我和他是同样在一起的，那个就是那女孩子她给我发信息啊，她说她遇到一点困难，想要给我这边借一点钱。这也不是第一次啊，还有另外一次，就她考完试之后嘛，人家来就半夜打电话问她考得怎么样，我心想我都没问你就来问什么呀。关于考完试的那个女孩子，因为我和那女孩子是在一期学主持认识的，当时我去给他们做一次分享的时候，他会觉得就是我讲的有些点他是非常的认可的，和我的交流就比较多。他说他自己去一个女孩子嘛，她去工地上就是干那种工地的活，然后我觉得这个女孩子她挺不容易的。另外他还给我分享了不容易的人多了去了，他还跟我分享了他的家庭条件，就是说他们家就是说那些兄弟姐妹有点多。你们俩得到什么关系要分享这么多呀？就是 啊，而且我看之前的聊天记录都是空白，除了那个电视频之外。首先我的天哪，首先第一个问题，他是我的学生，我作为一个老师，对不对？好，那我更多的是去倾听他的表达，对不对？行吧，就是你女人缘很好，你就认了吧。是还是不是吗？是还是不是吗？就是你的微信里经常会有一些莫名其妙的这个女生跟你联系嘛，跟你互动嘛，是还是不是吗？不是，我觉得这是我和我的学生，因为我都有属于我自己的一个底线的，我和学生都有很明确的界限的。行吧，啊，学生啊，学生就学生吧，我们就当学生听吧。他说去见父母，是这见谁的父母？见你的父母？我的父母。他见过我的父母，我没有见过他的父母。哎，这是为啥？因为我觉得嘛，可能是我作为女孩子，我会觉得除非是非常确定要结婚的那一刻，我才有必要去见他的父母。那你为什么让他见你的父母呢？我想让我父母先看看这个人，我要不要继续跟他相处。那你父母是怎么看的呢，姑娘？我父母目前没有很明确的说他怎么怎么样，感觉有点默认，但是在他那些行为之后让我又有一些迟疑了，就不知道是不是值得托付，我们是不是能够走到最后。哦，那你觉得这小伙子成熟吗？还可以吧，说不上特别的成熟，但是相比这个年龄段的还算可以。你是28岁是吧？对。他是26岁是吧？对。你弟弟多大？我弟弟跟他差不多，因为我之前觉得我照顾两个弟弟嘛也很心累，不想要选一个比我小的人，后面遇到他就还可以就相处下来，但是到现在就我有些不确定。你确定就是他吗？他没确定你啊，你确定就是他吗？其实在我没见到他之前，我还是有很多不确定的因素，但是遇到他之后，我觉得他给我了一种很特别的感觉，我觉得这个女孩子应该就是我就后面就陪我一起去努力生活的人吧。交往2年了是吧？是的。你了解他吗？是我不能说100%的了解，但是我对他的可能有80-90%的了解，我觉得他真的很理智，还有就是能够站在别人的角度思考问题，还有就是一个点他做的特别暖的。我记得印象最深刻的一件事情，就当我头有点痛的时候，他就问我，他说给我买药。我觉得这件事情他就非常的细节。这个女生善解人意，对你很好。是的。他可能还觉得我们家两个弟弟嘛，两个弟弟怎么了？他可能会觉得我父母会偏向我弟弟那边。他可没说这话呀。没有，他刚才表扬你。 他表扬我，但是可能是我自己有那种，你是因为自己有不自信的感觉吗？也不是不自信，就是从小嘛没有跟父母生活在一块，多多少少会有点你觉得有缺失。对对对对。
然后我就可能是成长环境，然后造成我现在就有点敏感，缺乏安全感。不是刚才说了吗？就是初中的时候父母去打工，对，直到大学就照顾两个弟弟。然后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你说你妈说的是不能远嫁，不能远嫁，对吧？对。然后你立志要考大学，考到福建，对，就考到福建了。考了福建，第一个志愿就填了福建，就。但是你从大学毕业之后，你又回了贵州了。对。你的两个弟弟又去了福建，那为什么没回贵州呢？他们。你为啥回了贵州了呢？因为他们以后也是要回来的，所以还是想跟他们更多的时间待在一起。那待在一起不是应该在福建吗？怎么会回贵州呢？他们以后要回来。弟弟不也去了福建了吗？以后也是都要回来的。啊，所以你对他们这个行为怎么看啊？我觉得有点被再次抛弃的感觉。谁抛弃谁？被父母那种抛弃。从什么时候开始抛弃？你用了个再次，什么时候？初中的时候，其实一开始是很不适应的，即使后面慢慢的成长了，然后变得会更加懂得父母的，可以说苦心吧，但是后面还是怎么说呢，就是还是有点缺爱的那种状态。他给到你了吗？他之前是给到的，但是后面这些行为，他不让我看聊天记录，我就会更想去看他的聊天记录。然后我就怀疑他是想给我看他想给我看的。所以你是不放心他的？对。这个不放心就好像你妈跟你说的，姑娘啊，我们要怎么样怎么样，然后考大学考到了福建，觉得家人终于团圆了，团圆之后家人又说，哎呀，你先回去吧，是这意思吧？对。然后结果又把弟弟调来了，是吧？对。所以你老觉得你是在这个动荡当中的，对吧？对，晃晃荡荡。所以你也不相信他，对吧？像浮萍一样。哦，像浮萍一样。对。所以你也不相信他。对，有点。了解他这些心理吗？不了解。啊？不了解。我没有主动跟他说过。你可以被信任吗？我对于他是的信任是肯定的。你可以被信任吗？我可以的。哦。那你之前那些能够改掉，还是说给足我安全感？没问题的。你要他改掉什么？改掉删除聊天记录和异性多余的接触。做得到。那下一次我直接就可以把手机完全交给他看，他可以随时查看我的手机，都是没有问题的。所以你有没有想过，其实你的女朋友是一个非常敏感，又缺乏安全感，用她的话来说又很缺爱，她对这个关系非常看重的一个女生，所以她会很谨慎，包括她现在不见你的父母都是这样，是吧？对。你没见她的父母就觉得我要见了就是我要嫁了，是不是这意思？对。hold 得住吗？给得了吗？不要轻易的回答，听听老师们的分析，好不好？来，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王红兄，确实，现在频繁的检查男友的手机，成为了一些女性捍卫、保卫自己爱情的一种手段了。这个男生刚才表态了，我的手机今后你可以随时看，这是一种承诺。您也知道您的女友她很敏感，赵刚老师也告诉你了，她缺爱缺安全感，这和她的成长经历是有关的。这个女生很不容易，父母在福建打工，一个姐姐带大了两个弟弟，今后您一定会全力的去呵护您的弟弟，这一点您要有思想准备的。我们中国人结婚走进婚姻并不是说两个人的事情，真的是两个家庭的事情，尤其是这样的一个特殊的家庭当中，他今后可能他两个弟弟的生活影子会出现在你们的婚姻当中的，这个您同样需要坦荡，需要格局，包容谅解，你做不做得到，请你自己思考好吗？谢谢。
来来来，文老师，文老师，啊。是这样，因为我跟他们俩年纪差不多大，我就以一个就是正常我们现在这个年纪谈恋爱的人的一个看法来说吧。嗯。首先这段关系不对等，非常的不对等。为什么呢？因为女生一直在给这个男生设置各种障碍，一直就是他设置障碍，他设置标准。哎呀，什么我不能远嫁呀，我原生家庭怎么样啊，我有什么什么东西啊，你必须要来顺从我，你必须要适应我。这其实在一段两性关系里面本身就已经不对等了。男生就是他其实是一个非常值得珍惜的男生，为什么？你如果去换一个对象来说，不一定有他做得好。我有一说一啊，姐妹，你在这个情感里面挺作的，他确实也顺从了你的作，对吧？你们这一唱一和的，你要再换一个人，我跟你说真的没这么好搞。而且同时是要他接受你这么复杂的一个成长环境的情况下，我觉得你可以好好珍惜他。嗯，说完了，谢谢文老师。徐总，我跟前两位老师的观点都不一样啊。姑娘，哎，问你个问题。好。安全感别人给得了你吗？这个安全感应该自己给自己。你有刚才有说过，有一种被父母抛弃的那种感觉，因此你有缺爱的这种感受，因此你要给自己贴一个标签，我可缺爱哦，我可敏感哦，我不安全感哦，你一定要给我呀。给不了，谁能够填满你内心的空洞？因为你都不知道你的满足点在哪里。我甚至于不建议你继续恋情，先去找到自己和最亲密的关系如何相处吧。而这个亲密关系就跟自己的父母、弟弟、亲人怎么去相处，怎么获得一份自己给自己的安全感。听懂没有？你要不到安全感的小伙子，怎么给对方安全感？别说是你26岁，我都给不了一个不信任我的女人安全感。为什么？她不信任你，有一个点你应该能感受到，他没有把过往告诉你最柔软的部分，那个心门没有打开，你没有走进他的心门。见什么家长，谈什么婚，论什么嫁，你删什么聊天记录，你明明知道有些东西不能给他看的，你却美其名曰这是我跟女学员也好啊，女学生也罢，就是做了一个很正常的一个分享。但是我告诉你，很多的暧昧就是从聊天开始，从聊天跟异性的聊天，然后到习惯，到依赖，甚至于到最后的精神寄托。如果我们在情感当中不能足够的做到自律的话，很明显的一点就是你并不爱这个女孩。先找到自己吧，姑娘。好。找对象貌似是一个找对方的过程，实则上是找到真正自己的过程。先做自己，先爱自己，才能爱别人，就这样。谢谢曲总。严老师，就是其实两个人相处到了一定时间之后，彼此是有那种默契的感觉的，所谓的第六感，不管是男生对女生还是女生对男生，你对他的不信任，我觉得不是空穴来风，也不是所谓的什么我童年缺失了，我不安全，我过分敏感，我觉得不是，我觉得是你们俩认知不一致的问题。男生是一个机会主义者，就是他的认知是我爱这个女孩，我对她很忠诚，但是外面的异性，我的女学员啊，一个能够和我工作发生恋爱创造利益的一个女性，我跟她交流很深入的交流，这个没有问题。他的认知是这样的，我去了解她的家庭，了解她的背景，我甚至允许她会在大晚上的给我打个电话还是视频电话要借钱。在他的认知里，这些没有超出他的边界，你明白吗？他没有觉得这是不爱你的，是不忠诚于你的，这是他的行为模式，他觉得这是我的机会。所以你今天查他的手机，明天他说我把我的手机可以给你随便看，但后天依然会出现这样的问题，因为在他认知里这不是事儿。所以如果你的认知说我和一个男生相处，我要和他将来结婚，那我要求这个男生是有绝对高标准的这个男女关系的边界的，那你就不能和他继续相处，因为那是他的认知。
所以我的感觉是你俩可能感情也是有的，他也是真的爱你的，你也是很在意他的，但不是最合适的那个人。你有没有能力改变他，或者你有没有能力说服自己去接受他的为人处事的方法，这是你要去思考的，好吧？谢谢，谢谢严老师。我其实最好奇的一点，谈了两年恋爱，严老师说那个问题，认知问题，那到底亲密关系的界限在哪儿？谈两年难道没有吗？你谈了两年你都没设立这条线吗？所以你们自己去想，你们自己去想，这段关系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我总结四位老师的话，我基本总结出来大概是这样的，还得再观察，时机不成熟，再看看。来，接下来一起进入192就要爱真情60秒。今天站在这里，我最想说的一句话，也许在以后的生活当中会遇到很多的坎坷困难，但是我相信我们共同去面对，共同去处理这些所谓的困难，我想还是相信一句话，所爱隔山海，山海皆可平。在我的内心里，我最想说的三个字是我愿意。那今天站在这里，我想问一下你，你愿意吗？我也会去反思我那些作的行为，就在试着相处，就像老师他们说的，观察观察。谢谢两位，请回，请回，谢谢你们，请回。好，谢谢，请回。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栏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来吧，预测一下吧，博宏兄。我认为男生一定会出来，哦，女生不会出来。来，文老师。我觉得男生会出来，因为男生现在就是他一个整个就是沐浴在爱河里，但是我不知道他会不会游泳。我觉得他暂时还是会出来，可能扑腾两下。但女生的话，我觉得就目前来看的话，我觉得他是会出来的。嗯。哦。徐总，男出女不出。严老师，我觉得应该是双出吧，就是。对，我也站上双出。对，虽然你说可能他们感情似乎没有那么深，但是他们在他们一个平衡的过程中还是分不开的，需要更多的去了解吧。好。我们来看看他们自己是作何选择的，请看看他们自己是作何选择的，请开门。哇哦！你为什么那么局促？你上去迎他呀！哇！来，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请见证。请亮灯。谢谢两位啊，加油，好好了解。谢谢请回，请回，请回。加油，加油。请回，再见。